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ليشرمن زي الله نالي دا ديوي يتشي زنسون چونغوي آن لا جون شجر دا شوو آن لا زي قولن زين جون شو وي جو داو آر جون وام دارين نيجوية بو ياو رنوي تامن شسر دا چيشر تامن شهو جر دا تامن زي الله نالي شيان شو جي يان تامن يو شيخوان آن لا شان سر جي جي دا انخوي有喜欢留在人间，还没有赶上他们的那些脚步，将来没有空虚，也不忧愁。他们喜欢从安拉发出的赏赐和恩惠，并且喜欢安拉不是信士们徒劳无愁。我见证穆罕万无非是我有安拉，独一无二。我见证穆罕默德是安拉的仆人及其使者。为主导而人王有时最高的地位，为主导而人王是仆人接近阿拉的最伟大的成功和功修之一，为主导而牺牲是阿拉的赐予为保卫祖国而牺牲自己的生命的人的重大恩宠之一。正如阿拉所说，为了阿拉知道那些鬼神之们而从你们中选择烈士们，安拉给予烈士们最高的地位，安拉赐给烈士们的恩惠和惠赐多的数不胜数。正如穆圣所说，也让我穆罕默德圣门的入法师，我向往为主导出征，然后宣教。在出生，在宣教，在出生，在宣教，为主导而牺牲是安拉赐予他最喜欢的仆人的中的恩宠之一。为主导而牺牲在今生和后世都会有许多重大的善果，其中包括：一、烈士们是活着的。他们在安拉那里享受给养，正如安拉所说：“为主导而被伤害的人，你们不要说他们是死的，其实他们是活的，但你们不知觉。”阿卜杜拉·日兹·贾贝尔的全书。当阿穆尔·日兹·阿卜杜拉在乌霍德战役被杀害。穆圣又见我说，我怎么跟你这样的憔悴，我告诉你安拉对你们父亲说的话好吗？我说，安拉的使者啊，家父虽难，别的债务一家老小由我负责。穆圣说，我已安拉想见你父亲，我给你报喜好吗？我说太好了。穆圣说，安拉同人说话都个说名字，安拉复活了，临尊与他面对面谈话。安拉说，我的仆人啊，你要求什么我都赏给你。他说，主啊，你叫我复活了，我第二次为你染死，死者不凡。于是就安拉将世界接近问为主导而人王大人，你绝不要认为他们是死的，其实他们是活着的，他们在安拉那里享受给养，也是们是活着的，他们在阿拉那里享受一样，烈士们将永远铭刻在我们民族的记忆中，因为他们在英雄正义和牺牲自己的生命方面做出了最杰出的榜样，而他们的灵魂服衣服是最绿的鸟儿，在天堂中任意遨游。牧师说，当你们的小宝在午后的训练是阿拉使他们的
灵魂给予在于是飞禽的损能，他们心灵坚持使用香果，也许二生下果如的精致的活动上。三，在阿拉那里，烈士们将手中大的宝咒，也将有完美的光明。正如阿拉所说，在若那里，烈士们将有他们的宝咒和光明。哈里萨·ibn苏拉格的母亲文母鲁本尼而来见贤者，他说：“安拉的使者啊，我的儿子哈里萨在拜的二战役中牺牲了，请你告诉我，如果他在天堂中，那我忍耐了，否则我只能为他痛苦。”使者说：“哈里萨的母亲啊，你的儿子得了天堂中的天堂，是最高评级的。”飞儿到此天堂是复生日，舍西的烈士将他救他的妻室为亲属。正如穆圣所说，烈士将他救他的妻室为亲属。五，他的神功不停地增加，直到复生日。正如穆圣所说，每一个完人的神功都结束了，除了为主道奋斗的战士，他的神功不停地增加，直到复生日。他免遭坟墓了里的磨难。我说了以上这些，求安拉饶恕我和你们一切赠送全国安拉各位穆斯林真正的烈士，是为主道而诚心所依的牺牲，是为保卫祖国和土地和尊严而心甘情愿的牺牲自己的生命和财产。人如母亲说，为了保卫自己的财产而被杀者是烈士者，为了保护自己生命而牺牲是舍西德，为了保护自己的宗教而牺牲是舍西德，为了保护自己的家人而牺牲是舍西德。我们应该毫无疑问地相信，我们也是为了保卫祖国而心甘情愿的牺牲自己的生命和财产，是每一个荣誉保祖国的爱心人的无上荣光。因此，每个人都应该为国家和人们提供公共服务，保其自私自利，同时更应该共同面对祖国的敌人，让我们和社会一道与我们英勇的无双部队携手并肩，谋求得到宣教者的回赐。主啊，祈求你保佑埃及和所有国家免于各种患难。